在中乡维修底盘异响，千万不要再花冤枉钱的。你们车出现底盘异响，去其他地方检查，是不是让你把下支皮、减震器、球头一起换掉？在我们这里是绝对不能这样搞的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我们这里有专业的底盘检测设备121，它可以模拟你们走难路的状态，让你们作为一个外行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、听到是哪个底盘件坏的，哪里产生底盘异响，是胶套坏的就换胶套，是球头坏的就换球头，让你们明明白白消费，让你们维修底盘异响不花冤枉钱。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修不好不要钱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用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收藏起来，万一想看的时候又看不到的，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更多的中乡人，让更多的中乡人维修底盘异响不花冤枉钱。